这个世界所有的一切都是命数安排，本是枝头去，一切落成泥。爹，你夺走了我的一切，我娘的命，爹的丑案，王妃之位，凭什么？以墨若干，结局即定。 我要的从来都是公平二字，若命运待我不公，那我便自己抢。姐姐，接受命运有什么不好？我一定会亲手杀你，一定要查出苏洛的末裔，只能从陆怀入手。 高门贵女，敢跟我扯上关系？如今我失了清白，是我不配活着。你无端受人欺凌，错的是世道，不是你。我心愿与你，想让你不要再哭了，想让你余生都平安喜乐。谢谢你让我知道，在这世上有一个人没有抛下我。 妄想跟执笔人抗衡，是你不自量力。陆怀，你真为了他伤了。